好，谢谢吴教授分析。接下来请看本月的财经一百秒。美国上周初次请领失业救济金人数小幅增加，但仍逼近2007至2009年景气衰退以来的低点，显示就业市场持续改善，也提高联准会即将缩减量化宽松规模的几率。希腊国内失业率仍继续创下新高，今年五月希腊失业率攀升至27.6%，比四月增加了0.6个百分点。目前希腊的失业率比欧元区的平均失业率水准高出一倍。今年希腊旅游业收益有望再增长10个百分点，达到110亿欧元。第三方支付业者开办线上储值业务，开放首日无人送件。金管会今天邀请网络家庭与欧付宝等第三方支付业者、银行业以及相关单位开会，说明线上储值账户运作方式，并听取各界意见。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昨天正式宣布，9月2日起开始行动宽频业务竞价作业，预计年底完成4G试照作业。竞标前夕 ，NCC 将在下周一对7家投标业者做最后资格审查的面试。据了解，鸿海董事长郭台铭、鼎鑫集团董事长魏应娇等大老板们将亲自上阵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